哎，出发喽！台湾呐，虽然是一个非常小的地方，但在山里面会有很多地方有一些宝物，甚至有一些大家不太清楚的事情，好比说像这个石头，这石头什么？我看了好长一段时间，我猜不出为什么它有这么多的纹路。对耶，而且直直横横的。人工的话，它怎么挖？它是用铲子吗？机器吧。机器，然后这样子，那机器要画这样的话，干嘛画横的？打格子吗？对啊，切回家吧。切回家干什么？而且他切怎么可能这样？他切蛋糕就这样下去，所以为什么？而且不是有这个，那边还有一个也是一样。对，那边也有一个。对啊，为什么？如果有人知道这是什么自然景观或者是人为的，麻烦跟我们联络一下。我们联络电话是在下面的地方。但重点不是这个石头，我们要找山中的宝物。哦，到底山中有什么宝物呢？我是很好奇。我也是蛮好奇。台湾，我们都录了五年了。还有什么宝我没看过？真的，黄金什么都看得一清二楚。什么时候看过黄金？你家里没有黄金吗？我把山里面的宝物，哎，这话不投机半句多。看到什么？我现在就很紧张，我只要看到你我就觉得怪怪的。你看，像这个也是啊，一片像杂草一样。对啊，对，要不是它是立了一根一根一根，你还不知道这边是有人来这边特意栽种什么东西。一根下面有东西，做记号，宝物。我喜欢这种鬼鬼祟祟、神神秘秘的表情哦，对不对？这个感觉就对，我们来这边寻宝，它就是要那种感觉。没错，其实有看到有一个黑影在那边。哦，有，是人哎，有人。大宇，你跟我进去，你待会就要走。大姐，你好，这一片是什么？肉桂树，台湾原生种土肉桂，吃起来就是有哎，甜甜辣辣的。哦，肉桂哎，就是肉桂口香糖的肉桂啊。是，可是肉桂不是一根吗？一根啊，一根啊。树根在下面，它是肉桂叶，是吧？其实它是从根茎叶都可以吃。那肉桂棒是什么？它的树皮，肉桂的树皮。肉桂棒，然后肉桂叶，肉桂叶就是把它晒干之后，也是卤东西的时候丢进去的。对，哎，那不是月桂叶？不一样，月桂跟肉桂不一样啊。它月桂叶是什么？它也是一种植物，但是它的那个功能功效不一样，然后用法也不一样。肉桂它是从根茎叶都可以食用。你说肉桂棒就是它的树枝，它的树皮，树皮。对。那问题是你树皮拿下来之后，它不就死掉了？死掉了，对。对。是哦。那你要种多久会让它死掉？像台湾原生种土肉桂，它的肉桂权大部分都在叶子，所以我们就采叶。对。去中药行买的肉桂粉，粉跟国外加到咖啡里面的肉桂粉其实不一样，品种不一样。味道差类似，但是强度不同。不是，大姐，你是饿了是不是？我们这边吃露营，他就这可以直接吃哦。可以啊，对，像以前小时候肚子痛啊，或是像天气有点要发冷发热这样，就马上吃，就你的身体就会温暖，你会冒汗。甜甜的，黏黏的，辣辣的，对。甜的呢，甜的，对，甜甜的，黏黏的，吃起来味道比它叶子还浓哎，吃起来比它叶子还浓。你是吃树枝吗？刚闻啊，闻的时候味道没那么浓，没有味道，没有，不会有味道，吃起来很明显哎。你们都吃过，是怕吃吧？你们吃吗？好像喝起来喝麻麻是正常的吗？正常啊，喝麻麻是正常吗？辣的，正常的，对。你没有吃过吗？不想。那它味道好特别哦。是。而且我觉得没有一点柳丁的味道啊。没有，肉桂就肉桂。没有柳丁的味道。很像在吃糖果，对不对？对。对啊，甜甜。很滑。所以说，如果卤肉的话，肉也是甜。是。好吃。很好吃哎。好吃哦。好吃。不好喝，搞话。小时候最爱吃。舌尖麻麻的，对。可是它那个回甘的甜度很好哎，很像在吃口香糖。对，你们都有吃吗？你有吃？有。啊？你好敷衍哦。你真的有吃吗？很好吃的，你没有吃过吧？勇敢的吃。你没有嚼啦？嚼啦，要嚼啦。妈妈说。勇敢。甜甜的吧？好吃。好吃。为什么要这么？
很好吃。其实真的好吃了，好吃，很好吃哎。这个太特别了吧？可是没有人用这个来做料理吗？有啊，直接做料理。对。但我跟你说，这个如果说把它拿下来，然后把它打成碎，就泥像泥这样嘛。对，然后把它跟 cheese 拌在一起。cheese。对，可以做很多不同的料理，会很好吃。哦，它采回去做纯露。做纯露。纯露，对。哦，是哦。就是用蒸馏的。哦。它的味道就跟你吃的一模一样。一模一样，对。哦。大家可以品尝一下。会甜甜回甘的。对。而且辣也会麻，也会麻，也会辣。我是不会麻了，我是不知道你们的板栗为什么会麻。你怎么这样笑？你现在在笑我们吗？我没有，可能我已经麻痹了吧，因为常常吃啊。对，纯露要有很多的醋汁。对，啊，这个皮就不行哦，这皮没味道。也要切断，也可以放进去，因为它的皮。那这个晒干也就是桂皮的。对，外层、啊、外层这一层绿色的那个，啊，心可以吃吗？心不行了，但是还是有味道。这个就是纯露鸡哦。对，叶子丢进去它就会变这样。叶子跟细枝，甚至比较大一点的，跟水放在里面。跟水哦，它比例是多少？我不能告诉你啊，因为这个是一个商业机密。这是商业机密，是有比例的。对，至少50分钟它才开始滴。50分钟。对。它等于是让它煮出类似像精油的东西到上面，然后让它冷却了之后，然后滴出来。没有冷却，现在热热的。那它嘞？也是热的。是哦。对，这边精炼出来，然后把它滴出来。对，原来是滴鸡精，它是滴月桂叶精。对，哦，这纯露是拿来喝哦，还是对，拿来喝，当水喝。对，当水喝。对，喝起来就甜甜的，很好入口。我们可以直接倒出来喝吗？要，可以啊，可以。它自己已经可以喝了，可以。它是一滴一滴这样子滴哦，是一滴一滴。那你放多少水，它就会出来多少？哦，没有，不会这么多。对，好明显哦。就直接喝吗？直接喝。好喝哎！哦，好浓哦，好喝，很浓。加气泡水应该好喝。对，这应该可以加在酒精里面了吧？酒精，就是很像调酒那一类的基底。哦，有，但是只能放一点点，因为它的味道很重，会盖过。它还是有那个尾端，还是有点麻麻的、辣辣的，还是有。而且它入口那个甜度很像糖浆哎，但是马上就散掉。对啊，好特别哦。这一般人是直接把它当矿泉水喝，要再稀释，因为。它是100%的，就蒸馏嘛，所以一定要稀释，要不然很浓。你就用它来干嘛？当保养用啊，就是。事实上，它也可以放在那个汤，哦，汤果汁入菜，对，果汁。它会不会抹上去身上当防疫？哦，用这个拖地是可以的，它可以防那个木头的白蚁。哦，有点类似像茶树精油那一类东西。对，这个文献上是有，没有乱讲话。啊，文献有什么东西可以吃？肉桂卤肉，卤肉，对，卤肉一定很好吃。你有卤好了吗？卤好了，好哎，大姐真是客气，在哪边快，我们去吃。好。肉桂卤肉，对，可以尝尝看。好，还有放酱油吧？放一点酱油，没有放盐。嗯，肉桂要后来越出来，后面才出来，对，而且越嚼越明显。对，卤肉其实。很香哎，嗯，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在做卤肉饭，我们也会放肉桂，它就是五香粉里面也有肉桂。那有时候我们在煮卤肉饭不够的话，你都要放点八角或者肉桂进去，再补足它的香气。嗯，它只是你自己吃的，你不知道那是肉桂的味道，因为它有其他味道把它盖住。嗯，但是就很明显会有那个肉桂的香味。对啊，那你是用肉桂露下去卤，还是肉桂叶也可以，生的肉桂叶，然后也可以是肉桂露。哦，所以是把这叶子拔下来，把对洗一洗，放进去一起卤，就是跟它一起炒。一般我们很多都是，就是说我们在煮东西的时候，我们放干的那个把它丢进去。也可以是干的，但干的叶子的味道是味道比较不会像这种那么浓。当然啦，而且它吃起来会有点麻麻，就是那个特别的味道，它就是它里面有精油。然后这个肉啊有甜味，嗯，那个是肉桂它本身的甜味，对，哦，不是放糖，不是没有放糖。那他可没办法，他家境好啊，他都是这么多肉桂，一般家里哪有这么多肉桂？对啊，新鲜才有甜味，它干燥就没有甜味啦。嗯，应该也有吧。干燥应该没有，这是肉桂粉，这是干燥的。对，是绿色的，绿色的，因为是新鲜材，然后直接下去磨粉，就是绿的。
像吃中药啊。嗯，会苦哎，怎么会有点苦苦的？啊，磨成粉啊。好像我在吃木头啊。你平常有在吃木头的？就木头屑屑的那个感觉。你是平常有在吃木头屑屑？那个像胃散呢。粉，对对对对，对的。粉的味道就没有纯露那么浓。对对，因为它是蒸馏嘛，不一样的制作方式，所以不一样的味道。这个粉一般是要干嘛？比如说泡咖啡啊，就是放一点肉桂粉，或是那个肉桂粉就跟我们知道那种。又不大一样，或是肉桂卷面包啊，料理啊，对不对？或者是粉跟一般的调味料放一起，就是肉桂盐。对，但它那个味道还是跟我们以前不一样。不一样，我觉得它没有那个很明显，我们吃肉桂面包那个肉桂味。对，就品种不同啊。哦，对啊。对。但它的叶子让人家很惊艳。对。但这个加热之后，做成面包会味道淡掉？不会。它还是有肉桂的味道，所以那个肉桂卷面包它还是有那个肉桂的味道。哎，那它在菌或烤或是高温之后，它味道会变淡吗？不会，就是很浓的。这一段我刚问过了，就像我刚刚说加热之后味道，对啊，这段我刚不是问过了？有吗？因为麻痹了，这段吗？有，大家知道我在问的这意思吗？好，最后我绝对不相信植物乳胎剂。嗯，我们现在在哪里？花莲万隆什么之类的，马远，马远，马远村，马远村。东南，东在这里，南在这里。朝东南方的原因是，据老人家说，我们的祖先是从东南方人过来，那海边这样移居到这里来。哦，对。阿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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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要干杯哦！干杯。好，大概讲一下阿美族的捕鱼一些用具。哦哦，好。从最小的，可能要潜到水里面，就是鱼枪，然后再来就是一个三角网，小小的哦，像这边这样捞，然后在那个就是在水沟啊，就是比较像浅的，比较浅的。再来就是八卦网，哦，有八卦网有。然后再来就是这种大的三角网，要四个人哦，这最起码要四个人哦，因为这个三角网很大，嗯，那必须要两个人，好来 hold 住它，哦，两个拿三角网，对，两个杆左右打开，哦，三角形，对。不然它就不叫三角网了。然后呢，另外两个人呢？好，大哥，你稍微等我一下哦。好，你不要回答那么快，不然他会以为我们很蠢。那这个要干嘛？哦，这个就是要赶鱼的一些赶鱼哦，赶鱼过去啊，就是把一些菜掉的农具哦，把它拿起来，只要有声音就可以了。等到水里慢滚动，这个鱼就会害怕惊吓。这个黄黄的到底是什么？那个是水草，为什么死掉了？老化，老化，对，就长本来是那样子吗？本来是青绿色，嫩的时候是青绿色，嗯，现在是枯水期，水越来越少，它们就浮在这里，好像一块地毯，对啊，对，吃掉了地毯，嗯，这个呢需要两个人，好，好，我们来示范，跟张老师示范，好，我往那边赶哦，好，你拉过去，拉，要互相拉，好，对，放左右拉，对对。你要放手啊！我要放哦，这样子哦，这样鱼就会游过去了。这样可以吗？可以。哦，从上游往下游。我们先示范一下。对，你就是需要抓到的。再过去一点，再过去一点。对哦。嗯。你那个都露出来了。打到脚了，真的。这个像七叶八一样。对呀。我也觉得像七叶八一样。这样这个鱼会过去吗？哎，赶快往前。你有鱼耶，真的有哎！来来来来来，好，小鱼上来，来你帮忙抬起来。哦，好多。对啊，哇，几十条。怎么那么多？对啊。啊，这可以吃哦。这个要放生。太小了，对不对？好，所以这个放生，这个放生。下水动作快一点，不然那个鱼会跑掉。好。会跑掉。好。好。接下来要正式了。好。不放。大鱼。大鱼过去了，大鱼过去了。我们要下来要快哦。好好好。走了就走了，走了走了走了，没有了，你要过去一点，你要过去，往岸岸边啦，岸边啦。可是我看鱼往这边跑了，没有，你不要管，我们是吓它而已。对呀，没错，我去过去。好啊，没错。这次果然是没有，所以还要再往上了，对不对？往上，你去那边。
那边哈，里面很多鱼啊，有看到。我看你很深呢。对啊对啊，再过去再沿着岸边，沿岸边，你看看，你再过去再过去。再过去我就把你淹水了。没有，你就沿着过去啦。那你在干嘛？我这边不好走，他要整个包起来。你再过去，右边右边。对，这边有一条。右边，你赶紧过去，赶紧。要过去，靠右。好酸哦，好湿哦。不行不行，错误的示范。等一下，你评评理，他刚一直在那边呢。我是对的吧？你对一半。那他呢？他错了两半。对啊。那他错哪里？不是，你们错在一直吵闹。没有啦，我觉得很好啊。拉一个这样。妹妹，拉拉，这样拉。要放在地上，要放在地上拉低一点嘛。啊，你要拉，一拉，哎，你拉他放，然后他拉你放。拉他放，你们是这样乱放啊？那个我一直要这样拉，他就一直被这样。刚刚有鱼这么大一条哎，对啊，从他的胯下过去呢，你也不夹起来，我就想夹。换我来拿三角网好不好？我来感受一下。好，下去。哎，出发喽！鱼在里面，这里好酸，这里好酸哦。你要拉，老板。都有拉，老板有。你跟别人拉。有吗？在后面，鱼在后面。对，那这个人跑到我后面了。请问中间那个人有功效吗？我们就笑他就好了。他是搞笑。因为有缝有缝。我跟大哥拉一道鱼，那就知道谁是那坨屎。大哥，因为这样，因为我们这样拉都没有问题的话，就谁都知道那颗老鼠是谁。这边请，这边。那位大哥，你在干嘛？打水，打水。你是在玩水哦？没有啊，要下雨啊。哎，你这个东西，你很幼稚哎。他们两个不幼稚，你看，他们俩互丢石头，你看。用那个石缝的旁边，放高啊。不会出现这种状况。不然你平常补一次就会有。我可能是人多吧。人太多。啊，不知道啊！我的这个节目有詹姆斯魔咒。打不到的。然后这个网子要打开，这没有缝嘛？我要放快点来哦！有没有？有，有一只。怎么有酒醉的鱼？什么酒醉的？有那个有一只。我的，我的，为了打到受伤了，所以现在看不到鱼了，就知道谁是害群之马了。为什么？这个。没有想象中简单，对啊，对他们来说很简单，对我们来说其实没那么难，人对他就对。你看我干嘛？你看我干嘛？我爱躲。哦，说实在，如果说是抓不到，应该七早八早大概就说，哎，那今天就算了。没有，他很不信邪，一直在往下坚持。对，好了，反正呢，我们有捕到这个小鱼，也知道说这，哎，这条是什么鱼？鳖蜥。真的假的？对，就这个王八可以吃的，那个叫鳖蜥。哦，真的哦。对，地图上面是看得到鳖蜥的。没错，在清朝的时候，地图就已经有鳖蜥。鳖蜥就这一条。所以以前那边很多鳖。对。那现在有鳖吗？还是有啊，只是比较少。哦，真的哦。嗯。哎，有鳖就好了。怎么样？好啊，就可以就抓鳖啊，对啊。但是它两个意义嘛，一个就是鳖蜥抓鳖，一个就像我们现在这样吃鳖。吃鳖。菊池市戏记，哦，没关系，刚捕到，我们在这边就来吃它，好不好？好，这个是在哪边有？这是在我们迪姆烂生态富裕园区里面有。富裕？对，所以这边是不能吃的。对，它目前正在富裕当中。那因为菊池市戏记这种鱼啊，体型很小，那它就很怕外来种来吃它。所以我们目前就是先在这边，还有鳖蜥的上中下游。你说小是多小？它的体型就很小啊。早年那个池上饭包有没有？嗯。它每个池上饭包里面都有一条炸小鱼，那条炸小鱼呢，就是菊池市戏记。哦，所以说不是外来种的问题，是池上便当的问题。
还是被我们吃光光了。对啊，哦，所以是那个才是这边的原生种。那我们刚刚这边捞半天，那个小小的一只也有外来种。其实台湾各个流域都很严重的问题，就是外来种问题。那菊池市系记它特别怕外来种。现在在野外，前几年我们在地的博物学家在池上、富里两个乡的野外到处去找啊。只剩下三只野外的菊池市系记，嗯，啊，现在全部都在这里面了。我们上中下游已经富裕了，总共上万只的菊池市系记。对，大家可能不知道我们这一集的主题是什么，嗯，你知道吗？我不知道哎，所以说吧，录影就不知道。我们这一集叫做《富科池上便当》。没有啦，没有。我们来录家，去买菜，那鱼快炸了，然后吃掉。等下是富裕来了，我们要正经一点，好不好？我们可以看得到。啊，等一下可以捞捞看。你看着好像你不愿意捞，对不对？是别人捞，对不对？应该是我先生会捞。他先生好，这边在过去就是溪。对，我们是没有时间，因为我们现在在讲这个所谓富裕。你知道他现在干嘛吗？他现在撒八卦网，因为他就是没有捕到鱼，他又带了锅子，又带了沙拉油，他没有弄到，他不甘愿，所以他现在去捕鱼。然后请他来当枪手解释，然后现在说要捞起来看，哎，八九不离十。哦，你不会捞对不对？是因为我们没有带网子，没有带网子，没有网子，是不是被你老公拿走了？好，那我们就只能等大哥回来。哦，有鱼嘞！有鱼了，哪里捞的？这哪边有市场？你捞的吗？很捞啊！这是什么鱼？这个鱼小石斑。这是外来种吗？对，这个都是外来种。感觉一下，舒服。嗯，好香哦。哎，你有加盐吗？有。嗯。很香嘞！你们都是捞完就现煮哦？对，最好是现捞现炸。嗯，而且它又是外来种，要把它吃光光。对，一定要吃光，吃不完吧？对啊，你们常来吃啊，帮忙吃。我们帮忙吃，我们都会吃腻啊。帮忙吃是但什么问题？你是要抓得到啊？对啊。你要炸野菜啊？还有野菜？在口袋里出来的野菜？对啊。你去哪里抓的？口袋放不少东西。嗯。有点像那个，会有白饭吗？有正在炸炸野菜了呢。加油呢！你来撒好了，撒盐要专业，专业的，专业的来了。那个手中风吗？螳螂手。山区阿美族很喜欢吃苦，对，都有点苦。所以阿美族都平均都没有胖的，没有胖。嗯，这也是啊，尾端也是苦。可是前面很酥很香哎，好像饼干哦。这个是龙葵，啊，龙葵苦哦。阿美族叫打多更。嗯，这个生吃也可以，吃一片。蛮香的。对啊。这很好吃哎。嗯。蛮好吃的啊，这反而不会苦哎。这个龙葵不算苦哦，我吃过龙葵很苦。我觉得它有点果香，是属羊果香，嗯，那我有点有点甜甜的，吃出幻觉。再喝口汤看看。谢谢谢谢谢谢，哇，这次来这边又体会到不同的东西。对啊，这杯就敬大家了。寻宝就是这样，嗯，哦，这样子炊烟袅袅，有没有？后面那个山，云雾缭绕。重点是在这一片，这边有人在吗？哎，有，这里可以走。你们现在在采什么？在整理，待会要采香蕉叶。香蕉叶，对，采香蕉叶要干嘛？我们要做我们泰鲁格族的传统料理。哦，你是泰鲁格族？对。但这里是泰鲁格吗？我们的祖居地在泰鲁格国家公园。对啊，大概100年前就是迁徙到花莲其他地方。所以这边住很多泰鲁格族的人。几乎都泰鲁格族。大家要做什么？我们要拿香蕉叶去制作香蕉饭。哦，香蕉饭。那叶子有没有特别要挑什么？我们要找比较老的叶子。比较老的？对对对。像这种也是比较深的吗？对，要找比较深的叶子。
他拿两只镰刀。对，还有你拿这个是。等一下，你就知道了。好，来，我们看要怎么踩，来。砍这么大一棵。砍这么大一棵。要你们要看那个它倒下来的方向。哦，对，要随时看它倒。所以大家要闪，对不对？对。啊，大家小心喽。你要貌似往这边吗？貌似往这里哦。哎呦，你都不用动哎，你都没有大惊小怪。这个就叶子可以用了嘛，这算老了吧？对，然后也没有斑嘛。对，会取老的叶子，主要是它的叶片比较韧，比较不容易破。再来是味道比较香。你不砍个树吗？啊？他都刚示范给你看了。我砍啊？对啊。刀子砍的时候大概是什么方向？由上往下。由上往。由上往下。不是的。哎呦。这样对不对？嗯。这样，不是这样。哦哦。这样。斜刀就对了。对对对对对。对嘛，这样嘛。好，准备喽。有，好，这样子就可以了。然后取出来在另外一边。对，另外一边。另外一边是，可是我觉得它要倒嘞。没那么快。换这边是。对。那你觉得会倒哪里？你那边。没有，我觉得会倒这哦。就你那边。小心喽。啊。哇！对，那自己倒的，你们自己不闪哦。要做香蕉饭，对不对？嗯、你们是从小就会做，还是后来才学？从小就有饭做。真的吗？对。是你啊？你没有啊？有，都有。有吃啦，但我没有吃。好，诚实哦。好，那这边其实看到就是我们芭蕉，熟的跟不熟的，已经算很熟了。嗯。因为它带点黑色，这个状况是最好的。然后还有准备黑糖，黑糖做法就是要把它放到原糯米混在一起，然后再用我们刚刚采的包香蕉叶包起来，给它包，然后拿去蒸，对不对？好。这香蕉外面看起来烂烂的，结果里面还是很硬，很麻烦的。它有甜味，哎呦，哎，还不错哎。哦，很香哎，你有没有吃？还没。很香哎，然后那种甜中带一点那种香蕉酸，然后微微的天然酸，好，很好吃哦。嗯，好香哦，又甜哎。我这样捏对吗？对。你要放糖嘛，对不对？所以这算甜点。没错，哦，这很好吃，我上次吃的好喜欢。站错位置，就这边最忙。对啊，不要太细嘛，有点口感这样可以，差不多了嘛。可以，然后嘞，包它。我们先让这个竹子，先给它卷出一个形状。哦，这跟我之前学的不一样，以前就直接就是拿来就卷，这样就可以尽量是大小一样哦。哦，然后竹子拿出来，不错。拿出不来，拿不出来，拿不出来，你们都笑得很没礼貌哎！我不大笑，好，可以了。今天怪怪的，好，好，形状来了，对，有对，好好好。啊，那个米要甜的时候，我们手就抓扶的，对，就是扶的之外，我们就是在装的时候避免它装到。破掉，嗯，所以我们要给它固定，不能让它一直往外。它很容易破，还是会一点，但是比起生的来说，它已经算有韧性。生的，这不是生的吗？这是已经煮过的哦，对，已经烫过了。我们采回来还要再烫过，对。难怪你说你要用汤匙，用手根本不好塞啊。对啊，手也可以啊，把它卷成长长的放上去。卷成长长的。对啊，你就把它弄这样，然后这样这样捅进去，滑进去。哎，对耶。哎，这好聪明哦！太多，等一下。我们要预留它绑死。要绑，哦哦哦。哎，我们这边绑死结就好了。嗯。绑紧哦，他刚刚说绑紧哦。两圈嘛。不用了，绕过去，对，再绑两圈。再绑一圈。来，放进来。直一点，直一点。懂？哦，不够。不够，这么怪哦。差不多了吧？可以。可以。哎，出发喽！那为什么一定要用这个叶子包啊？应该说用香蕉叶子去包，会有香蕉叶的那个味道。哦。再来就是我们基本上我们的器皿都是取大自然的。对啊。其实我们吃完之后，它还可以回归土里。懂，没有。你好，跟别人装法。对呀。这样很快吧？很快。好，蒸40分钟。嗯。好不好？好。有没有很有成就感？有。我跟你讲，再吃到你吓死。真的。多么温馨的一桌啊！对啊，好满哦。这谁做的？主要是我。小庆那么厉害啊！那我们要先吃什么？
可以先吃这个，这叫泰式果冻，泰是泰鲁格的泰。这个是本来泰鲁格族就有这个吗？没有。啊，你们后来研究一样。对对对。好多芋头哦，它很多层哎。然后还有布丁，大家一起发想。嗯。太大，要勇气。勇气拼盘。它其实是猪肝、猪肠、猪肝的猪玉，罗姆，就是勇气的意思。它下面有铺一个蓝白红帆布，那就是对应到我们的杀猪的文化。我们在不管是婚丧喜庆、悲伤难过、开心的时候，都会杀猪。这道菜比较是对应我们杀猪的时候会煮猪血粥，肝会生吃。哦，直接才有勇气啊！所以它叫勇气。吃的是勇气，吃进去。这些内脏类的都是在杀猪的时候会拿来直接现场分给大家一起吃的东西。接下来可以吃，它是叫射日，那这跟我们的射日那个传说，在神话的传说是以前是没有太阳的，是泰鲁格族的两个老人家生火，然后走到外面去，然后就被风吹到天上挂在上面，勇士去把两颗太阳其中一颗射下了，它爆炸出来就变成天上的星星，地上的石头，超好吃哎！真的，里面是包什么？它里面是地瓜泥，对不对？它是地瓜，然后没有苹果。它很像什么？很像我们那个地瓜球，那个芋头球。苹果加进去很脆，然后甜甜的，这样好好吃哦，很特别。接下来吃这道肉，老叶。哦，我知道，槟榔叶嘛。对，这边有酱，这总共有五个颜色，应该看得出来。大椒、吉酱、芥末、对，洛神花。洛神花不是苹果啊？苹果？苹果怎么会变这个颜色？苹果跟洛神花吗？苹果跟蓝莓，这是什么？这是辣木盐、珊瑚椒。你这个弄这不错，这很好吃哎。这其实不沾酱就有那个香气。昨天就开始熏了，要熏这么久？对，那很像慢烤这样子。这个好好吃哦，而且不会有油腻感呢，因为它那个肥肉虽然多，可是吃起来是清爽。它一点觉得像火腿。对，好来了，在这边香蕉饭，好吃，甜的哎，不然你还放糖啊？因为刚吃太多咸的，我以为都是咸的，很好吃哎。这个放凉了更 Q， 它好像那个行天宫外面那个米粒瓜饼，对对对，那个甜饭啊，很像，但是它多了那个香蕉的味道。就以餐饮文化来说，不管是米其林或者是很多的这种做套餐的，它其实都有所谓它的节奏，然后各有它蕴含的一些寓意。那以日本人来说，这叫什么？叫做一道餐饮的演出，就是从它有起承转合。类似像这样，然后搭配他说故事嘛。对对对对，边听边不是我们一般平常人来吃的时候，你都会搭配说故事吗？对，总而言之，就是台湾本来就是一个多元文化的地方。在这个土地上面，不管你是任何的族群，我们要的只有一个，就是大家开开心融合在这个岛上，那彼此啊互相尊重体谅，然后去感受一下各种不同的文化。部落里到处都是宝，加入年轻人的创意和各种元素的结合。把部落的食材变身成新样貌，山蔬也能变甜点。不知不觉啊，我们的寻宝之旅从山上开始，也来到了山脚下的最后一站。很少看到养鸡是这样子的状态。铁笼的。大哥，是，我不请教一下，是为什么要把苹果吊在那边？这有点像下午茶，因为下午茶，对，它可以跳起来吃，然后达到它运动的目的。哦，这不是鸡，搞得这不是鸡舍，这是鸡的健身房。对啊。可是我没有看过它这样，是你们自己发明的？我们的鸡都有这样子给它吃下午茶运动时间。它这算是斗鸡啊？对，就是我们是用斗鸡公，就是右手边那一只很大只的那只斗鸡公，跟我们花莲的土鸡配种出来的。我们达雅其实我们独特的品序。我把两只斗鸡放到这边的话，它们两个就一直打架，一直打架。真的？对。然后我们现有的斗鸡，它们也是会打架，就是它有传承到它原来的那个血裔还是？对对对。它有一种，你花莲这边有个花东鸡是很有名的，对，它就是花东土鸡。所以你在用斗鸡在跟它结合，本身肉就更结实。对，更结实，然后它就是没有油，没有油脂，然后它更健康。对，有什么鸡奶奶、鸡爷爷？对啊。因为我们的设计鸡爸爸，对，还有鸡妈妈。我们为了要让那个鸡很好，它很健康、很强壮的品种，我们必须要追踪回去世代，就是爷爷奶奶，然后每一个人的身上都有一个身份证号码，我们会去配对。我们是种，就是种鸡的概念。可是这产量是
是不大，然后没几只。哎，没有，这个是我们是它下蛋了。对啊，我们是保种用的环境场地，然后我们保种好的小鸡，我们会给附近的小农帮我们养。我们像哦，你这等于是育种。对，育种，对对。外面我们帮我们养了12000只，可以去捡鸡蛋。那刚才他们生出来的。你要捡起来看看它，还有还有温的，哦，很烫哎，烫夸张，刚是因为它刚生的，像蒸笼蒸出来的，对，哇，这个最好吃，对，为什么？甜，现在热热的吃哦，现在吃，对啊，它不会给你吃啦，但真的好吃，还是煮够一下，没有没有，但真的好吃，嗯，我们可以吃吗？你不建议带我们可以吃吗？可以啊，你试一试，它是我们的鸡，它不会有腥味，对吧？你就把它倒了就这样。哎，出发喽！是两个蛋黄吗？没有啊，也没有吸到蛋黄。嗯，对啊，甜润。对，还没，快吸进去，很甜吧？还吸完了，这还有啊，好香哦。对啊，蛋黄好甜哦，很甜，我觉得很好吃，好好吃哦。对啊，我好喜欢这样吃。很多人说不建议，但我知道，因为毕竟它是像这样子刚生的话就比较不会受到污染。嗯，如果说你生放一段时间，因为鸡舍里面毕竟有一些鸡粪啊什么的，会比较会甜哦，香哦，都好浓哦，你这。这个是有一个是清汤锅，这个是那个药膳锅。药膳锅，这个我们有用了很多中药跟我们的格雅鸡下去炖煮的。哦，对。我这皮好 Q 哦。对。是吗？超 Q 的，它的皮，而且咬下去会让烤汁烤汁会炽烈的口感。烤汁烤汁。烤汁烤汁哎。夸张。因为其实你们吃那鸡肉的时候，你看它那个皮下的油脂其实没有像一般的肉鸡这么多。对，中药都会放鸡胸吼，大部分会鸡胸。为什么？因为很多人觉得养生要吃鸡胸比较不用负担。哎，那为什么不吃鸡腿？因为腿的话，它的腿骨肉比较瘦，对，其实骨头会比较多一点。那我们肉的部分当然是留给客人吃嘛，那骨头的部分的话，我们就拿去熬汤。对啊，鸡胸不柴。对，真的，翅膀肉确实没有那么多，所以鸡腿的肉也会比较少。对，因为它的腿其实肉比较少。嗯，哦，很有弹性哎。对，完全没有柴哎。它很耐煮，它确实甜度还是一直在。对，看甜度就知道，它甜度释放多少。对，可以喝一点汤。甜的，这汤好好喝哦，甜甜的，而且不会腻，不会有那太多的油脂。对，而且一定很脆。皮是不是超脆，而且超 Q 的？烤汁哈，烤汁烤汁。我们有搭配有鸡筋面。哎，师傅，你那个你要滚多久？你不是放香草进去吗？对。那通常我们会建议客人滚一两分钟就好，就捞起来。两分钟就会有味道。对，一分钟就有味道。它现在就有，现在有，现在就有味道。对。对啊。我跟你说，你们这个鸡肉啊，如果是去骨，然后你的鸡胸把它片很薄的，哎，涮两下吃，哎呀，好吃到吓死人哦！这个有，对啊，有，我们之前就有尝试过，对啊，对。那为什么后来就变这样？整块的一个人去吃到那个口感，那你现在有办法片几片给我们试看吗？可以啊，很多人对鸡胸没什么好感，但它的鸡胸吃起来是哎 Q 弹，而且不是那种干柴，对，因为它的肉咬久之后都会有一个回甘的甜。好了，对。所以这个鸡是只能来这边吃得到。对。哎，出发喽！嗯，好甜。嗯。哦，好甜哦。甜哦，它什么酱都没有加。慢慢咬，慢慢咬这样。对啊。好好吃哦。这样清煮就很好吃了。对。那其实有一点那个香草味道。嗯。对。好，接下来就是用他们家鸡来煮菜。好。首先呢，先炼一个花椒油。很多时候他不会直接把它放到里面去就熬，那但就觉得吃起来比较不方便，所以我们还是把油一点出来。一颗，
它不是要像麻辣锅一样让它味道很重，不是要煮麻辣锅用，所以它现在有点香气出来就好。所以花椒就可以了。没有没有没有，花椒接下来把它放到卤包在里面，要待会熬汤的时候要让它继续。对。那油有那香味。对，油现在有香味，把它放进去。那我们常常在煮鸡汤的时候，怎么样把鸡的腥味，或是任何肉类，一般来说，你要做清汤的鸡汤，你可能就是要穿汤。那穿烫到很多人是滚水的时候穿烫，对，那其实是应该差不多是六分热的时候把它放进去，然后要煮滚之后，上面的泡泡把它捞掉，然后再把它拿起来洗。哦，对，哦，就是等水滚丢进去。水滚丢进去，它没有办法把里面的血水全部都弄掉，所以你煮出来还是多少有点味道。那像姜油边也是一种吗？油边也是，而且油边它反而是可以把姜片，对，可以把姜片放进去。今天呢，要先放点盐。因为有时候我们在吃那个鸡肉的时候，你会发现鸡肉没有味道，在炒的过程中让盐进来。那它要炒到什么程度呢？它要炒到，你看它现在开始哦，它是不是很多泡泡？这些泡泡是水跟油，待会变浊，因为水跟油混在一起。那炒到什么时候，它的那个浊的水变成是油，它的腥味就怎么来了？花一点时间稍微炒一下，油脂是香味的来源。如果说你今天在做的时候，如果觉得哎你不喜欢那么油，因为这个鸡难得没有那么油，你可以煮完就把它们油捞掉，对，当然它就有香气在里面。但你可以闻，它就是它鸡在要熟不熟的反应的味道，它现在味道现在就比较淡，香气就慢慢就出来。你可以把蒜头放进去，葱、香菇跟黑木耳。它这个分两次，青椒，这是羊角椒，多一个椒香味，这就放干辣椒。肉桂，现在看看那油是比较亮，那火泡泡，对，还是有啦，因为它是因为水分，其实它油的透亮度比较不像刚刚那个那么白灼，对，然后这时候就开始要熬。可以变煮吗？会散掉吗？没有，煮的花椒跟煸过的味道是一样。等它滚的时候，转成小火，然后20分钟，再把其他料放进去。好。好，那现在把花椰菜放进来，因为现在4分钟左右，稍微把它煮。最后放蔬菜，嗯，香菜、葱花。这是我们今天麻香改亚鸡汤。很香。嗯。鸡肉能量够。哎，鸡煮那么久还是一样嫩的哦，还是 Q 的。鸡汤有很多呈现方式，要比刚刚。用清汤放点香草，香草，或者是单纯就清汤，或者是用一些药材。嗯，那你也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其实你只要鸡好，鸡肉的话，如果说你今天是纯的肉鸡，可能你熬煮时间就没办法那么长。对，首先熬完出来，可能它的甜度到汤里面去，可能肉就没味道。对。那像这样子所谓的，不管是豆鸡、土鸡，或者是豆鸡跟土鸡的配种，嗯，它就是煮了半天，它的味道出来的同时，哎，那个鸡肉还是甜来着。对。嗯。机会来花莲这边走一走，如果看到哎，有听到嘎亚鸡，不是那个新加坡的嘎亚土司哦，不是哦，什么格亚鸡？对，格亚鸡，对，对啊，可以试试看，因为它能量真的很好，很好吃。如果您也喜欢我们的节目，请订阅詹姆士出走料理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订阅小铃铛，接收影片最新的通知哦。感谢您。